冰岛美综合报道。27岁网红圣洁石藤圣洁去年从 YOUTUBE 爆红，携带高人气转战歌手，也顺利抱得美人归，紧接升歌人夫。最近受访时却语出惊人，表示没有想得很清楚。据中国时报报道，当初圣洁石受到这群人 TGOP 成员展瑞启发，开始接触 YouTube 领域。2016年创立个人频道，借由每天更新生活化影片，不到一年就突破百万订阅，累积大批死忠粉丝。还在去年底发行个人首张专辑 BANG， 成知名网红。年纪轻轻就当人夫的圣洁石坦言，当年和老婆圣嫂 DODO 闪婚，确实没有考虑经济层面，回首奏来的一切，醒住的时间有九成都在工作，如同工作狂般的生活。最想感谢的人就是老婆，其实这很失调，尤其对女人来说很不好，不能好好陪伴她，带她出去玩，还有老婆照顾不起去，心里很内疚。圣洁石佐和圣嫂 DODO 又闪婚，翻摄自圣洁石脸书，圣洁石佐坦言当年闪婚没有想清楚。翻摄自圣洁石脸书，圣洁石不到一年 YOUTUBE 低到订阅数破百万。翻摄自圣洁石脸书。